本来打算以普通人的身份跟你们相处，可换来的却是疏远。不装了，我是亿万富翁，摊牌了。各位小伙伴呢，今儿呢跟小伙伴呢分享一下关于那个互联网或者说互联网思维的这样一个视频啊，分享了两个这个视频。对于互联网来说呢，我来谈一下自己的一些关于互联网所产生的，我们因为作为80年代初的人呢，就是接触互联网了，从刚开始的时候用拨号上网啊，包括说后来的电脑宽带电话线的拨号上网、宽带上网啊，包括说现在的移动互联网，整个在我们的从20多岁啊、30多岁啊到现在40岁啊，整个过程当中呢，在我们成长当中接触这个东西，都是在自己呢最有经验啊、最有想象力的时候接触了这个互联网。那我呢跟小伙伴呢分享一件真实的事儿，这个事儿呢是我一个朋友，大概这个事儿呢是在10年前，我一个朋友呢，姓和我一个姓啊，姓邱，叫邱文成，他是客家人，客家人呢，我们都知道客家人呢都很聪明，比如说李嘉诚啊，包括客家人那边潮州啊，客家那边人他比较聪明，他呢当时就让我关注一个东西。关注东西呢是10年前，我记得非常清楚，2012年，当时说是2012年世界末日的时候，关注一个东西可以尝试去试一下，试一下了那个东西很巧，可以买到啊。当时呢就是在淘宝上面呢，我是买了这样一个东西，这个东西呢是买了是600个那个这个东西。这个东西买了600个以后呢，是整个花了，我是用信用卡，当时在淘宝上面是可以买的这个东西的，可以买的东西是当时的价格，2012年价格是10块，对，600个是我用信用卡买的，整个是花了6000块钱。6000块钱呢，我是作为对于互联网的一种新的东西的一种尝试的我的想象呢，我对于我当时的一种想象来说，我就说这个东西我买了以后，我知道这样是怎样一个过程，它就是说是下一个东西以后，下一个东西到电脑里面断开网以后呢，就有一个密室，当你电脑重新启动以后呢，它会产生另外一个地址，这个地址上面就把密码记下来就可以了。后来呢，这个东西我在买了以后20天以后呢，因为我觉得用信用卡买的话，我就只想了解一下这个东西怎样操作的一个过程是怎样的，了解这样一个过程，就持有这个东西呢20天，只持有了20多天吧，20多天不到一个月的时间，用信用卡的时候，把我整个信用卡当时的额度就是6000块钱，6000块钱整个额度透支光了。我假如说这个价格了，在淘宝上面的价格跌了以后呢，我亏的话能够在自己承受范围之内，20天以后呢，我就把这个东西给清了，全部给清空了，600个。这个东西呢是什么呢，小伙伴们，这个东西呢就是比特币，10块钱，可以千真万确。10年前的时候600个10块钱，当时花了我6000块钱，而且我在清了以后呢，是大概20多天清了以后呢，它到8块钱，我亏了1200块钱，1200块钱，亏了1200块钱。后来我就了解这样一个东西是怎样一个操作，这样一个过程呢，就是比特币的呢，比特 center 里面，你有一个它的有一个包，一个数据包呢，存在一个没有上网的电脑上面去。那么你会设一个密室以后呢，你进入密室后，把电脑关机不联网以后重启以后，它会生成一个地址，那么地址记下来以后呢，它就会作为保存你整个比特币的这样一个。后来呢，小伙伴们知道比特币后来到了怎样一个程度啊？就前2年的时候，比特币最高的时候涨到了怎样一个过程啊？涨到了最高是1枚比特币是到了43万人民币啊，43万。包括现在，国家是去年的时候是禁止比特币的交易，但是如果想交易的话，还有其他方法可以交易。最高的时候达到了43万人民币啊，43万人民币。1枚，我当时10块钱买了1枚。那么想想看啊，我当时如果说能够坚持到现在的话，我现在有多少个 W， 两个多小目标吧，是不是？包括说现在如果说我没有卖掉的话，我有多少个小目标呢？也有1000多个小目标，是不是？这就是说人生来说，他从互联网上面碰到过很多这样的事儿，这样的奇遇的东西。但是呢，回头想来说呢，事隔1年以后啊，这个比特币2013年的时候，价格大概涨到了是100到200美金啊，$200，两百美金的这样一个价格。后来呢，就我觉得价格太高了，
因为这个东西对于我当时的想象来说是一个不可理解的一个东西。因为呢，我们都知道呢，那个比特币是2009年中本聪发明的，它是通过一种算法以后呢，这个算法不断的减少，不断的减少以后呢，那么比特币的数量到最后呢是越来越少的。当时呢，我那个姓邱的一个朋友啊，邱文成，他就说让我那个，后来呢，他也是试图买了这样一个比特币，买了比特币以后，后来呢，我问他了，问他后来留了没有？其实呢，他和我一样啊，也一个都没有留，他只是尝试了一下以后，也从中没有赚到任何钱。后来呢，在最近几年的时候，比特币的价格飞涨，飞涨以后，我这个朋友呢，他因为可能家庭条件比较好，广东那块的家庭比较好呢，他就是刚开始价格飞升以后呢，他就去做那个做比特币的那个矿机，做矿机呢就生产那种，通过自己组装啊、贴牌啊，做那种挖币的那种矿机，把家里的车呀、房子啊都给卖掉了。卖掉了以后呢，后来呢就，我估计啊，现在可能说是在投资这个比特币这一块的话，他可能说亏的比较多，可能说亏的不知道底库都有没有啊。但是他如果说和我一样，我听他的那种话，把比特币啊，或者说忘了密尺，忘了这个密码的话，把这个留存到现在的话，可能说我们对下辈子来说，自己的下辈子可能说达到财富自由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这就是对于互联网的这样一个新兴的互联网，就是短短几十年来说，它很多东西的一种方式，它都是不可理解的。对于我们来说，很多方式来说呢，我就当时就觉得不可理解，这个东虚拟的一个算法以后呢，不断算以后呢，那个数字呢，虽然说它是越来越少，但是这个东西我对于我的理解，包括我现在的理解来说，这个东西的意义和价值究竟在哪儿呢？很多时候他说物以稀为贵，但是物以稀为贵也不一定是用那种算法的东西来表达物以稀为贵，但是互联网的疯狂呢，就疯狂在这儿。所以我跟小伙伴们说的是，很多时候让我们去关注一下互联网的一种最新的科技啊，最新的一种东西啊等等的了，是对于我们面向未来的一种开拓思路的一种很好的方式。包括说到我那个朋友姓邱的邱文成嘛，那个朋友嘛，他呢在自己在从比特币上面啊没有赚到钱以后呢，他还自己呢，他还很有想法的一个人，他也是创业过好多次啊。后来呢，就是那时候 APP 嘛 ，APP 很流行，微信出来以后呢 ，APP 很流行以后呢，他呢也开发了一个 APP 叫阿拉神灯，对，阿拉神灯。当时呢说是我呢，就是关系比较好，我就跟他说嘛，作为那个，我就是帮助他呢去推广这个阿拉神灯，可以不知道现在可以搜到吗？帮助他就是我，虽然说呢，他让我投资的话，我可能说不可能说卖房子干嘛去跟他投资这个东西，但是我可以作为整个中部地区的代理人，他因为刚刚给我授权的中部地区的代理人，如果说有朝一日他这个 APP 做起来的话，那么我不是说赚得盆满钵满，起码说能够小日子过得还可以。后来呢，这个 APP 呢就这样。APP 它的风险呢，做 APP 的风险也是很大，投资很大，风险很大。他曾经在深圳的那个什么数码广场上面做广告啊等等，花了很多钱。后来这个 APP 呢就这样一下子也是消沉下去了。现在呢，这朋友呢最近连夜的消息也没有，一直都没有怎么联系了。可能说在投资的，可能说吧，他还是在继续寻找其他的在互联网啊网络这一块新经济这一块的机会。可能说呢，因为投资那个矿机挖比特币的矿机呢伤得太深，还没有恢复过来嘛。希望呢他现在过得很好。邱文成啊，如果说能看到这个视频的话，兄弟我呢还是对你呢点赞啊。但是呢说实的，机遇这个东西的话，说可遇而不可求，不要相信说任何人说机遇是一定存在的，没有任何人说相信机遇是一定存在。我给大家举个很简单的案例啊，比如说我们的张朝阳，是不是搜狐的张朝阳？用说来说，他的智慧，他的知识、智慧、经历是可以说作为最初的一代的互联网创业的教父级的人物啊，创立搜狐的，搜狐当时的风头正劲。正经他呢是清华大学毕业以后到麻省理工大学的研究员，考的是李政道的奖学金，以后到麻省理工大学，后来创办搜狐。搜狐当时呢在整个中国互联网那是风头正劲，
证据呢，现在呢可能说没有什么 BBA 啊，包括说什么其他一些互联网的那种风格，但是呢市值缩小了很多，他的那种智商，他的想法，他的知识含量，知识储备，他是清华大学的物理系的，清华大学物理系的，他呢在最初的时候最初创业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小马哥呢当时就是说设计开发出了那个腾讯啊，腾讯 QQ， 腾讯 QQ 的故事呢，其实小伙伴们都知道，丁哥刚开始的时候呢，创立就是开发出来这个腾讯 QQ 以后，有很多的用户啊，很多客户，但是呢，始终找不到盈利的这样一个方式和一个途径，所以呢，他也想着更早的变现呢，然后这个开发的东西呢，能够回报自己，所以呢，想了很多办法，比如说卖给深圳电信。几千块钱卖给深圳电信，深圳电信呢说觉得这个玩意儿呢随便找个大学生一晚上就可以开发出来，是不是还花上是不当时说几千块钱觉得太贵了，后来说一百万呢把这个 QQ 呢卖给那个张朝阳，张朝阳觉得这一百万好像有点高哈，是不是像这么高的这么有智慧的人，一百万把整个腾讯 QQ 给买下了，你看这他觉得有点贵，所以说也没有买下来，你看这么有智慧这么有想法的人，他居然也看不准。包括说他呢，当时我们的马现在比较低调的那个马爸爸，马总啊，马云呢，当时呢创立阿里巴巴的时候呢，也缺乏资金，没有钱的时候呢，也是希望他能够融资进去。当时呢，我们的张朝阳说，马云这个人呢，看着就不像个好人啊，因为长得呢比较不是很帅啊，就是看着就不像好人，所以呢也没有同意。所以他还有呢，像我们雷军雷布斯呢，也是说看到马云呢、啊，也是说这么长得怎么样啊，也是拒绝了他的。所以很多互联网大佬啊，他们在面对着很所谓的机遇啊，回过头来看是机遇的时候，他们也把握不住。包括那更何况说像我们的普通的老百姓啊，普通的人啊，也是把握不住这种机会的。所以呢，对于互联网上的机会的话，可能说是一个机会，可能呢是不会是机会，可能说是韭菜，可能是坑。所以在我们可承受的范围内，各位小伙伴，在我们可理解的范围内，可承受的范围内面去尝试。比如说我跟小伙伴们谈到的，刚才说比如小说啊，互联网的这个东西的话，是只要投入的是精力和想法的话，对于精力和想法，无非就是浪费了精力，浪费了想法以后，我们回个头睡个觉的话，可以恢复过来。但是呢，如果说我们拿着我们自己的所谓的什么卖房子啊、卖什么啊等等去投入进去的话，有的人可以翻身。你比如说啊，我们的思聪，他亏个几个小目标的话，他有他老爸，他有他老妈可以帮他。但是我们呢怎么办？我们亏了会翻身不起来。所以我们做了一些事儿的时候呢，只能说在我们所能理解的范围内去从事这件事。你试想一下，比特币这个东西的话，到现在来说，我的市场始终还不是很理解这个东西的话，究竟它的价值在哪？中本聪开发出来的2009年，如果我没记错的2009年，不是2012年的时候，我就开始搞这个东西，600枚啊，最高的价值一枚是43万人民币，想想看。两个多 W， 如果最高价格了，现在是二十多万那块也一个多 W， 但是呢，这个东西的话，对于我们普通人它不是机会。后来我看到一个报道的网上的数据的一个统计的话，就是从2009年到2011年的时候，包括说2010年到2011年之前的时候，那个是不是很好交易的？2011年到2012年的时候，包括淘宝上面直接可以买那个，直接交易，最便宜的时候是1块钱1000枚，我钱呐，1块钱1000枚，那个比特币，当时还很多人还不理解这个东西，但是呢，试想一下，回过头来的时候，我们觉得这个东西话可能说是一种智商税，是不是？没想到，所以互联网的很多的东西，它都是一种存在着一种没想到，你看看，曾经呢有几个小目标啊，一个 W， 两个 W 的小目标呢。说是跟我们擦肩而过，其实呢跟我们是没有任何的关系的。因为我当时买那个比特币的时候，我想得很清楚，就是一个月之内绝对给它抛掉，不管是赚还是亏的话，我只是想了解一下这个东西的操作过程是怎样。其实很简单，这个操作过程是怎么一个回事，没有想到持续的去拥有它。到第二年的时候，你想去买的时候，突然价格涨200美金，往后的话每年就涨，涨的过程当中也在跌。对于我们普通老百姓来说啊，其实我们是承受不了这种风险的。所以呢，我所
所分析啊，我所理解的这种，其实呢，互联网上面所谓的很多的机会啊，其实呢，你说它是机会，可能说、啊、它也不是一个机会。互联网上面所谓的一种创新呢，可能说是在某个阶段是一种创新，在某个阶段呢，可能说是一种过于超前，以后会让你胎死腹中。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啊，我是，我刚开始的是我的第一台笔记本电脑呢，是装的这个软件，这个软件呢，我现在才了解这个软件，那个软件是 Windows Vista， Vista 软件呢，从现在看，小伙伴们可以在网上看一下 Vista 的演示视频啊，包括说现在我。之前跟小伙伴们说一下，像我们那个华为的鸿蒙系统啊，那个什么智慧窗啊，包括说 Windows 11的智慧窗旁边的边栏嘛，就这样弹出了边栏啊等等那种操作系统。当时在2006年的时候 ，Vista 已经开发出了这个东西出来了。2006年的时候，而开发出这个东西的时候，当时呢电脑的性能不是很高，这个玩意儿。Vista 的占系统内存的比较大，很多的小伙伴觉得这个微软的开发出来是一个很垃圾的软件，很垃圾的软件。后来没办法了，没办法，微软呢，它就因为它那个软件，Windows Vista 开发的是比较超前的，比较20多年前呢就开发出了智慧窗出来了，很超前。以后呢，它没办法的，市场接受不了，接受不了以后呢，我们的比尔盖茨呢就把它的很多功能给阉割了，阉割了就出现了功能减小以后，阉割了以后让它呢退化了，退化了以后呢，才变成了后面一个神的系统，叫 Windows 7系统。小伙伴们可以看网上的那个 Windows Vista 系统。包括说现在说我之前也认为说我们的华为啊，它开发了一些比如说鸿蒙系统啊，包括说安卓的这种升级以后呢等等的系统呢是比较先进比较流畅，但是回想一下，我现在才回想一下我当时 Vista 的操作系统来说，其实呢是模仿的当时的微软的 Vista。 小伙伴们真的可以看一下。回到这样一个话题呢，是我们对于互联网啊，互联网创业互联网，我们不需要去做一个第一个吃螃蟹的人，因为作为我们普通人来说，做第一个吃螃蟹的人呢，说不定我们能吃得起，说不定呢能够让我们吃得翻不了身。但是呢，我们可以在我们可以理解的范围内去跟着大部分能够体验出价值的东西做。很多东西它要主要说我所理解的所谓的机会呢，是产生的价值。你比如说啊，我就说当时之前跟小伙伴说众筹啊，从小说呀，包括说从小说到听有声书，到影视的电影啊电视啊整个产业这块，因为它在其中呢，它有内容的产出，有内容产出呢，内容产出都会产生价值，这种价值呢会有需求，这种需求呢会形成这种市场，这是最正常的一种途径啊。但有的东西它完全都不存在价值和没有价值，没有价值的时候，这个东西呢，就对于我们来说，对于我来说呢，它是不可理解的，我理解不了这个东西。所以呢，当我们去追逐一些新鲜事物的时候，我们从背后来说，尽量的观察它的所存在一种价值。但是呢，互联网的意义最有意思的地方在哪个地方呢？它就有地方看似是没有价值的时候呢，它可能说它所存在的呢，它没有价值，其实呢也是一种价值。这就可能有点像什么，咱们《道德经》里面说的。就是说，无有为处，有还无啊，什么等等这种东西。但是我们理解不了的时候，就不要轻易去尝试它。好了，各位小伙伴呢，跟小伙伴呢分析了这么多，其实说实在的，说是自己呢有可能跟亿万富翁擦肩而过啊，曾经呢擦肩而过，但是呢这种可能性是微乎其微，因为我不可能一个数据调查，当时2011年的时候。持有比特币的人呢，99%的人都不会长期持有，99.9%的人都不会长期持有，都会是作为一种尝试，尝试以后呢再给抛出，这是数据可以调查到的。所以呢，我作为那个99.9%的人呢，我也抛弃了和放弃了这样一个，而0.1%的人呢，可能说是忘记了密码，忘记了密匙以后呢，都把这件事给忘了以后呢，放到5到10年以后呢，突然之间就发现了这玩意儿的财富。这就是我在整个网络呀上网啊，作为一个老网民呢所经历的这一点点的小小的一种心得和体会吧。当然呢，科技在不断进步，科技在不断的创新，但是我发现现在科技的创新的速度在减慢，但是总有新兴的事物去不断的在改变旧的事物，当新的事物改变旧的事物的同时呢，机遇呢会相应的产生，机会了和危机呢都会相应的产生。所以呢，我们要让自己变成一个有开拓的视野的人，去多观察一下最新型的东西。
传统的东西可以了解，最新的东西呢，用我们去观察，尽量的让我们能可以理解。好了，这期视频呢就跟小伙伴们呢絮絮叨叨的分享到这儿，感谢各位小伙伴们的收看。哇，大概说了20分钟了，是吧？好了好了，这期视频呢就跟小伙伴们哔哔哔的说到这儿，也是一镜到底的，没有任何的什么做什么脚本啊什么，只是跟大家谈一下自己的心得体会。也祝大家呢五一劳动节快乐。好了，拜拜。